时间。这个东西，一个我平常都只会拍那个战斗组，今天我来拍这个工具，我也不知道，就是我们先来猜猜看。感觉很多东西。我在拍片，我在拍东西，不能看。不行，你会偷看。那你就不要看，你就不要进来。我没锁门，我关门而已。还有。好，开始。那我们先来开箱。对啊，有。哦，整体是一个这样的东西。单开是有 LED 灯，看一下，就一下。哎，差不多，就是它就是这一个，这样可以扣上去，很多类型可以让你选。乖乖。就这样。我在这里边选这个，你的上去可以拆。哎呦，一个很怪。我平常都只会拍战斗陀螺，不过我今天没买陀螺，所以就拍这个。我可以的。它的功能就是差不多大概修理任何一个东西吧。它有不同大小。有大的，有小的，有中的。中的大概是这个，小的就还蛮小的。它总共有8个，3、4、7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它总共有7个东西。等一下，等我一下，我一定要先找到这个要怎么用。你看到了吧？这个东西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我觉得有没有买贵。OK， 来啊，我们影片到此结束。其实我们下一集可能会拍指尖陀，先提前预告。OK， 谢谢大家，拜拜。